平安，平安！一早看到我们这么多的同工，为了我们今天的敬拜，在这里忙进忙出的，我们要先谢谢我们这些同工。现在，请大家全部站起来，用我们最洪亮的声音来敬拜，来开始我们今天的聚会来。
跟着他山留下的是永活的生命水，骷髅地涌出的是洁净的救赎宝血。曾经十字架是刑罚、羞辱、丢弃的记号，因着救赎主耶稣基督的降世、受难、复活，而今十字架是赦免、祝福、信心的磐石。我们得以磐石站立，我们得以磐石向黑暗势力大声宣告：哈利路亚！十字架为我荣耀。极大的代价来感谢你，来赞美你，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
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天父，我们谢谢你，今天早上你就将你的爱倾倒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。主啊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来敬拜，来到你的面前来赞美，来到你的面前来感谢你。主啊，全然是因着你的爱，主啊，全然是因为你的爱充满我们，你的爱在我们当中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主啊，愿今天早上你新鲜的爱再次的来浇灌我们，来充满我们。主，我们要说，主啊，我们渴慕你的爱来触摸我们。主，我们要说，主啊，我们渴慕你的爱再一次来充满我们，再一次的来大大的来浇灌我们。主，让我们的心被你的爱吸引。主，让我们的心被你的爱来触摸。主啊，让我们的心被你的爱来充满。主啊，以至于我们就能够放下我们自己，以至于我们就能够放下我们自己的意见，放下我们自己的想法。我们要说，主啊，我们只要降服于你。我们要说，主啊，我们只愿意听从你，只愿意跟随你。你要我们做什么，我们就做什么。天父，谢谢你因着我，你爱我们，因此我们这样来回应你的爱。天父，我们谢谢你。天父，我们谢谢你，愿你的爱，你的圣灵这个时候就来到我们当中，充满在我们当中。亲爱的圣灵，我们欢迎你。亲爱的圣灵，我们欢迎你。亲爱的圣灵，我们欢迎你这个时候来充满我们。亲爱的圣灵，我们欢迎你这时候来到我们当中，来触摸我们每一个人的心。主，我们来到你面前敬拜你。主，我们来到你面前亲近你的时候，主啊，你就要来亲近我们。圣灵，你就要来触摸我们每一个人的心。亲爱的圣灵，谢谢你。亲爱的圣灵，今天早上请你亲自的来服侍我们。主啊，不是我们能够做什么，不是我们有多好，主啊，乃是因为你爱我们，乃是因为主圣灵你爱我们。谢谢你，亲爱的圣灵，谢谢你，亲爱的天父，谢谢你，亲爱的耶稣，谢谢你，我们把今天早上的聚会交在你的手中，愿你的圣灵来与我们同在，愿你的圣灵来触摸我们。我们这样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灵，阿门。我们一起来读《使徒信经》，请大家站起来，请大家起立。《使徒信经》，请。我信上帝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的主，我信我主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，因着圣灵承运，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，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，被钉于十字架，受死埋葬，降在阴间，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，升天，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，将来必从那里降临，审判活人死人。我信圣灵，我信圣而公之教会，我信圣徒相通，我信罪得赦免，我信身体复活，我信永生。阿门。请坐。我们来读腓立比书四章六到十六节。因为没有很长，所以我们就一起来读。腓立比书四章六节，请。应当一无挂虑，只要凡事借着祷告、祈求和感谢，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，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。弟兄们，我还有未尽的话，凡是真实的、可敬的、公义的、清洁的、可爱的、有美名的，若有什么德性，若有什么称赞，这些事你们都要思念。你们在我身上所学习的、所领受的、所听见的、所看见的，这些事你们都要去行，赐平安的神就必与你们同在。我靠主大大的喜乐，因为你们思念我的心如今又发生，你们向来就思念我，只是没得机会。我并不是因缺乏说这话，我无论在什么情况都可以知足，这是我已经学会的。我知道怎样主卑贱，也知道怎样主丰富，或饱足，或饥饿，或有余，或缺乏，随时随在我都得了秘诀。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。然而你们和我同受患难，原是没事。腓立比人啊，你们也知道我出传福音以利的马其顿的时候，论到受受的事，除了你们以外，并没有别的教会攻击我，就是我在铁撒罗尼迦，你们也一次两次的打发人攻
及我的需要。那今天的讲到。